啊，姐妹们，猪头肉小公主又上线了。今天这个好啊，姐妹们，今天这个刚出锅的可辣了，我给它搅碎了，三三热，刀的时候吃的时候也好好刀。来一块猪拱，有多少姐妹爱吃猪拱啊？猪鼻子，嗯，还烫嘴，妈，哎，好香。嗯，啊，烫出眼泪来了。太香了，姐妹们，太香了。妈，烫嘴的猪头肉太好吃了，这玩意儿包馄饨还得是看我妈，你看人家包的多好看，我包的那都什么玩意儿，来一大份拌馄饨呀，姐妹们，哎，嗯，上次都煮糊了，这次好。红油拌馄饨，这次一个是一个的，非常完整。这次我学煎了，我过了遍凉水。而且这次是把料从上面掉下倒下去了，而不是放底下翻的，所以就没碎。要不咋说失败是成功之母。这次煮馄饨我也多放了点水，
吃大馄饨里面的肉馅，跟水饺一样。好吃，拜拜。我又来了，姐妹们，双层的小汉堡啊，姐妹们。Hello 呀，姐妹们，我又来了，小汉堡。两层肉饼的。哇，太高了，一嘴都跨过来了。最后一个了，满足。咸，也不辣，小孩也能吃。大分量，你还扛得到。拜拜。我又来吃烧烤的，姐妹们，先上来这些，等会儿就接着录五花肉。花生水的好吃，剩下都是瘦的了。
五花比较肥，全是五花吃就腻呗，瘦的和五花的掺着比较好。好的，谢谢。腰配猪耳朵，肥肥的一坨猪耳朵，夏天怎么能离了黄瓜掰猪耳朵还有想好呢？抓住夏天的尾巴，青岛夏天暖，我们这边已经感觉有点像秋天了。掉了一块肉，好可心。冷烧烤，烤的速度没有我吃的快。